注意看，现在呈现在眼前的可能是太阳系最神秘的卫星了。它旁边的巨大天体就是土星。今天咱们用宇宙星图把土卫六放大600倍，近距离一探究竟。打开宇宙星图，切换到望远镜模式，再调节焦距。土卫六已经清晰呈现。土卫六可不简单，它可是太阳系里独一份拥有浓厚大气层的卫星。也正因如此，科学界一直高度怀疑这里藏着生命的奇迹。更让人惊喜的是，当年卡西尼号探测器发回的消息，土卫六上竟然有湖泊和海洋，甚至还会下雨。整个太阳系里，只有咱们地球和土卫六存在这种神奇的液体循环现象，简直就像是地球几亿年前的模样。大家觉得这颗神秘卫星上会不会已经悄悄孕育出生命了呢？